你不要跟我扯我呀！我跟你没什么关系，是你。所以你就让刘文静背了这么久的黑锅？不是，花花早就跟我坦白了。你别替他说话，花花。一直以来，我以为你只不过是有些小虚荣，爱面子。我以为你绝对不可能做出任何伤害朋友的事。可为什么？是我不让花花说的。为什么？为什么？ 别说了，教授。为什么你做的错事要让刘文静来负责？你们不是朋友吗？你们不还住在一块吗？这么久以来，你是怎么面对他的？别说了，教授。就因为你的面子，你让一个初来乍到、一无所有的刘文静来替你做错的事负责。你说你知道自己虚荣，你为什么还要做这样的错事？教授，你说你对不起薇薇，你最对不起的是刘文静。教授，你跟他道歉。别说了，教授。你跟刘文静道歉。教授，过分了啊！ 走啊，走，走！你给我站住！你给我站住，刑天明！你给我站住！哎呀，你干什么呀？你刚刚干嘛那么凶啊？你知不知道你对花花那么好，花花心里多难受啊？ 你不知道为什么这么做吗？我这么做不是为了你吗？你被他伤害了，你不知道吗？他欺骗你，你不知道吗？他是你没有没有。刘文静，你为什么这么傻？你怎么可以这么傻？你说谁傻呀？不是，你到底听没听明白？你怎么比傻子还傻呀？那是我的好朋友，我愿意。我告诉你啊。 傻子都比你聪明，因为傻子不会去伤害一个爱他的人，你明白吗？可你一直在伤害我。我伤害谁？我现在说的是你，现在说的是花花，你不要跟我扯我呀！我跟你没什么关系，是你。我看见梦里惊。 听见午夜深刻的歌声，我忘不掉你停住的黄昏。教授，我们不应该这样。你现在懂了吗？你一直在伤害我。刚刚发生的事情。 不可以让花花知道，谁也不能说。还有，这段记忆不应该在我们俩的记忆里。